姑娘，婆婆，什么时辰样子？让我也瞧瞧。哎，你看看这个，还有这个。姑娘看着面生，也住在这附近吗？是，我家刚搬来那后头。夫人姑娘们想买花钗还，但还没找到靠得住的人。啊，姑娘，你也不用去别处寻了，这里呀，谁不知道我张婆婆的东西最齐全。婆婆常在这买花。是啊，这里的大姑娘、小媳妇啊，都找我买。这家姓孙是不是？是啊，姓孙。那他们家女眷都戴什么样式？哎呦，这个你可问着了，我常出入他们家宅院，没有比我呀更清楚的了。哎，姑娘，我跟你说呀，他们家三姨太太呀喜欢这个。他们家几个姨太？8个姨太太。哎，他们家7姨太太喜欢这个。所以，你是自己让迎春姑娘去探探姓孙的底细？她要是不自己亲眼看到、亲耳听到，我一个局外人说什么都没有用。要论聪明啊，迎春是不下于我的，只是她没有机会读书，但是她自有决断。我怎么听着像是你在自夸呢？我就是在自夸。那照你说的，是那个人吃着碗里看着锅里，还想着与秦姑娘勾搭。秦妹妹虽然看着跟个巨嘴葫芦似的，其实是个明白人，只不过呢，她没有迎春那么倔强要强。要是那姓孙的再来找她，我同她好好说上几句，她会听劝的。哎，缠在一起了。算了，缠一起缠一起呗，让他们一起飞去吧。好你个王孙公子，不懂得落魄人家家计艰难，说搅就搅了，那下次放什么呀？下次我给你画2个，只要你不嫌我画的丑就行了。难怪四叔他们喜欢放风筝。你四叔是个有趣的人，难怪四婶对他情深意重的，不像我这般无趣。你无趣的很好啊，像你生的这么俊俏，要是再有趣一些，那为你驻足的人太多了，我可抢不过来。我怕我真的太无趣的话，你就不会为我驻足了。那就不要多一分，也不要少一分，像现在这样我一个人喜欢就足够了。还不帮忙？啊。沈良君竟然喜欢这个，所以不求取功名呢，家父定会助你一臂之力的。9连环都是新到的嘞，瞧一瞧，看一看啊，七巧板9连环都是新到的嘞，香能金毛剑，好看又好玩啊！没人陪你玩啊，我陪你玩呗。没关系，我们去。我们可以去很多更多有意思的地方。你记清楚了，我叫芍药。跑快点啊，马可丢了。你这脸上都是伤。这是我朋友。朋友。朋友。姑娘随便看啊，来看看啊，桂花酿、荔枝酿，哎。芍药，沈焕，你不是不？哎，公子，你的东西。慢点。沈焕，你不是不能来找我一起玩吗？
芍药，我有话想跟你说。啊，你说。你在我的心里，跟他们所有人都不一样。他们跟我一起玩，要么就是为了我的家世，要么就是为了我的钱，有的干脆只是为了消磨时间。他们跟谁都一样的，哪怕是我的爹娘，他们宠爱我，也只是因为我是他们的儿子，可以供他们宠爱而已。而在你的眼里，我就只是我。你就是你啊，那么聪明，这么厉害的你。芍药，在这个世上，只有你是真心这么觉得的。我马上就要跟别的娘子成亲了。别的娘子是谁呀？我可以跟她一起玩的。她可不会愿意的。我成亲了之后，我们就再也不能一起玩了。啊，不能，那不能不成亲吗？对，我也不想跟她成亲的。哎，芍药，我想了很多天，我觉得我应该是对你有情。有什么情？有情啊！什么友情？哎呀，友情就是我想天天跟你在一起，要是没有你的话，我这一天都不知道怎么过了。我也是。啊，原来这就是友情。那我对你也有情。真的？嗯。不对，我的意思是说，你跟我，只有我们两个，我们在一起，你也是这个意思吗？只有我，那倒不是。我跟哥哥、花姐姐都能一起，我跟朵儿也能一起玩，跟柏林就算了，他老耍赖皮。芍药，咱们说的不是一回事儿啊！怎么不是一个事儿了？我说的在一起的意思是，我跟你，我们两个人在一起，只有我们两个人在一起，没有别人。我们现在不就是在一起吗？不是这个意思，那你到底什么意思？你慢慢说。芍药，我觉得我们可能只能到这儿了。到这里，再见。你上下8个妾室，要我过去做老九？你都知道了。你先头娘子留下一大一小孩子，你也一字不提。没错，孙某是有意而遇你，因为中意迎春姑娘你的才干，所以想让你给2个孩子做母亲，这并没有什么过错呀。至于房里人多人少，我当是什么大事儿呢？只要你能得我欢喜，我房里人多又有何妨呢？3000宠爱于一身，迎春姑娘不是没有听过吗？倘若你不得我心呢，哪怕房里只有你一人，你日子也照样难过。你说，是也不是啊？是，你说的对。所以啊，迎春姑娘，莫要怪我。若是换做其他男子啊，连一句真话都不会跟你讲，你也只有过了门以后才知道啊。滚！迎春姑娘。真的就不再考虑一下孙某吗？我考虑你8辈祖宗考虑。
姑娘，怎么说？这人嘴里没一句实话。我假装去买茶叶，去了他3间铺子，那管理的是一团乱麻，账面上不止亏空了多少。我还去了他皇都的宅子，问了内宅的情形。姑娘，你的心意我已经明白了，谢谢你。咱们迎春的心窍可总算是回来了。像这样的人，谁愿意同他做生意啊？就是，咱一个子儿也别给他赚。走，对账去。好。看我这儿，我这儿。剧院重地，敢这里胡闹？谁教你们的规矩啊？奴婢该死，奴婢再也不敢了。把剑子还给他们吧。赶上这么好的春色，我要是他们这个年纪，我也提。走吧。燕西见过皇祖母。燕西，你看这园中，风物明媚，万物欣欣。可就在今年，我又失去了一个儿子，2个孙儿。皇祖母，但愿您不会怪罪燕西。孩子，我怪你什么呢？生在皇家，就得听天意和圣意啊！你看这座皇宫，是我们的家，却又不是家。你们顾姓子孙是一家人，又并不是一家人。唉，我是只能在这终老了。可燕西，你不一样，你今年20有3了吧？该为自己成个家啦。这皇宫也好，灵王府也罢，到处都是冷森森的，找一个让你暖心的人。怎么？难不成已经找到了？什么事都瞒不过皇祖母。这是我当年入宫时母亲送给我的嫁妆，如今把它交给你。你若选中了哪家的女儿，你就送给她，做个定礼吧。谢皇祖母。秦姑娘，怎么了？那位孙郎君，姑娘不向他买茶了，你可知为何？生意上的事我从来不过问，又何须知道为什么？因为他嘴里没一句实话。他家里7、8房小妾，还有2个孩子，就等着找便宜的娘亲呢。迎春，多谢你同我说这些。我都没进啊！你看我进了。躲在这里干嘛？没个省心的。哟，这是谁惹官人生气？滚！都给我滚！这小蹄子！别来快了。
慢点跑。来，出来了！哎，慢点，过来，往那边走。来，接着吧。怎么了？不哭不哭，小郎君。姐姐给你点心吃，好不好？好吃吗？好吃。下次姐姐再给你买，好不好？好，谢谢姐姐。老爷，这好吃吗，心儿？好吃。秦姑娘，爹爹。哎，孙郎君，没想到世上竟有这般缘分，你竟然是心儿的父亲。是你送她回来的？怪不得我一见心儿就觉得这般投缘，非要我送她回家才不哭呢。啊，心儿，快谢谢姐姐。谢谢姐姐。心儿真乖。这什么声音？我不知道呀。哎呀，那个茶商孙香来提亲了。和谁提亲？迎春说的那些，我原先还不敢十分信，又找人打探了一番，竟是分毫不差。你这又是何苦呢？晴儿，咱们家现在不是揭不开锅的时候，你真的没有必要去淌孙家的浑水。母亲，你们不必担心，他有几个孩儿，几个房里人，我并不在乎。我过去了，贤惠持家，善待孩儿，他总不会待我不好的。三婶、桂姐，我和秦妹妹说几句。师姐姐，我知道你们都是为了我好，不过我也有自己的打算。秦妹妹，但凡你心中有一个不愿意，我便为你做主，把这些东西都退了，绝不让他为难你。师姐姐，你想多了，我愿意的很。我知道那孙郎君算不得什么上等良配，可是我又是什么样子的人呢？便是当年祖父他们都在的时候，会有王孙贵胄来向我求亲吗？现如今，我们只不过是一个无官无位的商户人家，我一个庶出的女子，又比不得你和灵儿妹妹。秦妹妹，咱们家又不分什么嫡庶，你真要嫁给这样的人啊？不嫁他，换个旁人，未必更好。直姐姐，我没有旁的本事，不像你有那样多的事情要做。说到这个，我对不住你。你说什么呢？我曾经想着，既然你与沈大郎退了婚，那么我是不是就可以……他真的是一个好人，原是我的上上之选，奈何他这样的人是瞧不上我的。哪有什么瞧得上瞧不上，只是缘分未到，你就不愿意再等等了？不等了。家中的夫人们在出嫁之前，尚且连对方的样貌都没有见到过。我呢，好歹不算是盲婚哑嫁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可以了。他不老不丑，家业又盛，又愿意明媒正娶，我冷眼瞧着，心里算着，这孙郎君恐怕是绝好的归宿了。青儿，其实不用以嫁人做最后的归宿，你想想贤姑母，我们这些同亲连枝的亲人，也可以是你的归宿。姐姐，我就要嫁人了，别说这种丧气的话，祝福我吧。
来这就是成亲，沈焕也要成亲，他会被花轿抬去哪里啊？姑娘，有几家庄户送果子到后院来了，咱们去看看吧。走。可数明白了？刚数一半，可一见你我全忘了。你怎么来了？我来看看你操办喜事的本领，但是太忙，来迟了。办得怎么样？好像有点问题啊。那你说说哪儿有问题？因为人们通常是先嫁姐姐，再嫁妹妹的。就你嘴皮。花枝。送给你。你这是把我给你的月钱一并还回来了？这几个月的呢，恐怕不够，下半辈子都给你了。哪儿来的？长辈送的，一份心意。这个时辰了，事情，后面是这个样子。姐妹们，你们说这都什么点儿了，他怎么还不来？我说咱们这位新夫人倒是厉害哈，这都日晒3竿了，还没起来呢。就是，就说花家如今不行了，可原先也是堂堂相骨，怎么会有这等规矩呀？姐姐们恐怕还不知道，这位新夫人其实也是庶出。是吗？我还以为是他们那位厉害的三夫人所出呢。不是，是三房李姨娘生的。哎呦，说到那个姨娘，那也是出笑话。快说出来听听啊！快说说这位三姨娘。我让你们坐下了吗？你们的生气，官人如今都教我收着。今日一早，我已看过了。原来姐姐是为了看这个呀，我们还当姐姐是因为什么晚起的呢。啊！以后我说话时，不许插嘴。张氏、李氏、薛氏、洪氏，你应该是王氏吧？论理，官人房中放着你们，都是为了仔细考虑。奈何你们一个个都不争气，还是顾氏的大姐姐留下的一双儿女。你们呢？胡氏，是你在这里资历最老，不想着早日为官人开枝散叶，整日只知道和这群小子在一起乱嚼口舌，养你有何用？夫人教训的是，夫人教训的是。别怪我丑话说在前头，既然你们不中用，又不听话，打扰的家宅不宁，我自有我的打算。到时候谁叫我不自在，我便发卖了谁，重新找几个年轻貌美的侍奉官人。你们觉得，官人难道还会不依吗？夫人开恩，夫人开恩了。官人，为何不进来入座？
把那个地方再弄一弄。哦，大嫂，这福东3日之前刚回过门，眼下花琴又要回门了。这是高兴的事儿，你为何叹气呀？二嫂，你怎会知道我的心酸呢？你有没有养过女儿？我是在想，不日将来史儿跟蓉儿，你也真是的。来了吗？夫人，宫里来人了。宫里，怎么了？夫人们别急，说是咱们家点心名声太响亮了，连太后尝了都赞不绝口，所以想让咱们家主试着带着点心进宫一叙。哎呦，好事儿，好事儿。起来吧。谢太后。上回见你，还是那般伤心的时候。这人老了，时常想一出是一出。陈启吃了你们家的梅饼，着人宣你进宫，可等你到我跟前来，这都过午了。宫里的规矩大，花家姑娘进来一趟，着实不易的。花家小娘子啊，到我近前来。这镯子是燕西给你的。是。他是什么人，想必你也都知道了。真好啊！年轻的时候，就是什么都不怕。阿婉在时，他也会这般风风火火，来去自在。那个时候，我们曾经有个约定，我们只谈闺中凤月，只当我们从未嫁人，为人妇，从未生儿育女，只当我们始终停留在17岁，所以直到他离世，我都从来没想过见见他的儿孙。你听我这么说，你一点都不惊讶，想必你是读过我们的信了。是，祖母在时时常叫我读信，那些信我都抄写过。哎呀，真叫人不好意思。我与你祖母初见之年，正是我因为婚姻之事而烦闷呢。姑娘，嫁谁不是嫁呀？何况殿下他……你不许提他。谁？谁进来了？哪里来的狂徒？快滚出去！别骂人啊！原来这儿有人住啊！你是谁啊？我是出征打猎路过的。后来，他干脆住下不走了，陪我一块儿避暑。我平生第一次骑上马，尽管那个时候我还不敢控缰。再后来，我嫁给了先皇，我便把紫黄驹送给了阿婉。原来是这样，祖母每年夏天都要去住上一阵子，不允许他人跟随。祖母在时，无一日不思念太后。思念也是徒然呐。一入深宫，便只剩下这座城墙里的四四方方的一块田。
余生连亲人都见不了几面，更何况朋友呢？作为燕西的祖母，他若能得到你的芳心，我自然为他高兴。可是作为你祖母的朋友，我要提醒你一句，在灵王府里看到的天，只会比这儿更窄。话又说回来，年轻的时候就忧虑不前，连真心都不敢交付，那这一生就太多的遗憾了。所以，你是怎么跟皇祖母说的？我说我相信你，也相信我自己。好，花府困不住你，王府也不能。跟我来。说来也巧啊，这酒当初是我挖的，兜兜转转，又回到我手里了。如今，该物归原主了。原来都被你赎回去了，我当时还颇有遗憾。不要遗憾，你失去的那些，最终都会回到你身边来的。如今还在灵王的校期之内，就算有皇祖母替我主事，官家也不会答应的，只能再等一等。我不着急，也不怕等，3年后说不定祖父他们都回来了。只是要把这些酒带回去，我又要撒个谎。这不是你最擅长的吗？哪次你不是张口就来？哪次没把我骗得团团转？谁把谁骗得团团转？你们都小心点啊，慢点搬，别摔破了啊！哎呀，小心点儿。如今手头宽裕了一些，我就想着四叔的心血也不能流露在外，赶早就去给赎了回来。芷儿有心了。这酒啊，要等到出阁的时候才能用呢。我想咱家又要添一桩喜事喽。你啊，快去帮我问问他，叶先生准备何时来提亲，同芷儿商量过了吗？这，没想到芷儿的姻缘竟比晴儿的还要难料。三嫂，你放心，只要燕先生对芷儿是一片真心，旁的呀都不要紧。旁的？旁的什么？没什么，你呀就稀里糊涂的享福吧。别人家呢给1万个胆子都不敢招你家这个女婿。为什么啊？你这画的啥呀？看不出来吗？你看，这是眼睛，这是鼻子，然后这一笔啊，这是嘴，看出来了吗？猴子。不是啦，这是你啦。哇，不像吗？这是你吧？你才长这样。我什么时候？难道不像吗？我什么时候？哎呀，弄鼻子上了。芍药，你怎么独自一个人在这儿？花姐姐，人是都要成亲的吗？成亲了就见不到了，那成亲是好事还是坏事？是好是坏，因人而异吧。这一时半会也看不出来。只能说成亲是件大事。大事，大事。
从前我也觉得陈情不是一件大事，无论如何我做自己便好了。但现在看来好像不是这样的。若选对了人还好，要是选错了人啊，日子可就难挨了。难挨？是有多难挨呢？芍药，你怎么了？沈焕，他要成亲了，你心里不好受啊？花姐姐，她看起来很难过，所以我也会难受。只是因为这个？是啊，应该是吧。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。你说我该怎么办？要是这样的话，你的朋友可能就要去过难挨的日子了。你可以送他一些礼物做纪念啊。以前你晴姐姐出嫁的时候，我们也给她送了礼物。哎，沈家这亲事办得有点急啊，这没几天聘礼都下了，你看，这下聘礼的车都来了。嗨，人家要娶的可是漕运贾家的姑娘，你换我也急啊。沈焕，沈焕，沈焕。你们先往前走吧。是。芍药。啊，这个还给你。你不要了？还有，那个竹子丢了，我重新刻了一个送给你，这样以后你就可以继续跟别人玩相戏了。花姐姐说成亲是大事，所以我做了这个送给你。你别不收啊，我刻了好几天的。谢谢你。再见。今日怎么想起来我这儿了？1年前，花大姑娘来退婚，你向来不饮酒的。那一天，是你第一次喝醉。我端端的提这事干嘛？哥，我现在终于明白，你为什么那日忽然要饮醉了。这怎么能一样？我是被退亲，你可是要去结亲的。我并不喜欢那位蒋姑娘。怎么说呢？其实我定亲之时还不认得花大姑娘，我也不晓得自己会不会喜欢她。所以，将来或许你会喜欢上蒋姑娘，说不准的。你心里已经另有他人了。好，我且不问你他是谁，
我只想问你，他心里有你吗？那即便没有我，我就可以抛弃自己的心意，转投他人了吗？譬如你现在心里还装着花大姑娘，可是爹娘明日就要你另娶他人，你愿意吗？不荒一秋天，不老一株茶。天落水，鸟吃虫，鸡丢飞。心血为冠，心力为盖。茶叶或粗浅，滋味乃春天。